记者廖淑玲云林报道，你知道吗？可以在统一超商免费借书、还书，运费政府出。凡持有任一县市公共图书馆借阅证读者，都可到住宅附近的统一超商借、还书。云林县政府文化处图书资讯科欢迎大家多利用。湖尾图书馆人员指出，其实早自去年12月12日起，凡持有任一县市公共图书馆借阅证读者，就可利用借阅证号及密码，依原各县市规定登入公共图书馆图书资源共享服务平台 http://rrcil.nc.l.edu.tw 预约借阅全国12所公共图书馆资源中心馆藏图书40余万册，并可选择在图书馆或统一超商门市办理取书或还书。读者借还图书完全不需要支付运费，然而大多数读者都不知道，实在很可惜。云林县政府文化处图书资讯科长张立元指出，公共图书馆资源中心馆藏提供统一超商取还书服务，早在去年12月就推动读者登入公共图书馆图书资源共享服务平台预约图书，选择取书超商门市，输入并确认取书人资料，平台显示预约成功，待收到取书通知后，即可携带身份证件期限内到统一超商门市完成取书。超商还书服务一样，先登入公共图书馆图书资源共享服务平台，点选个人书房，在借阅清单中勾选本次预归还图书，取得还书代码，将归还图书自行包装妥当，包装尺寸长、宽、高总和不超过105公分，高30公分，宽的最长边不超过40公分，总重量不超过5公斤。至超商缴费机台输入退货还书代码，列印小白单，将小白单及图书包裹交付超商店员就完成。但根据统计，该办法实施以来，全省不含外岛透过统一超商取还书至4月底约3000本，其中云林只有177本。为鼓励民众开卷有益，多读书，张立元欢迎读者多利用超商借还书。一名陈姓读者则说，根本不知道有这个好消息，显然从中央到地方都应该加强宣导，